来啦，整点。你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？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事情？没有，我就是做了一个决定，我不想再骗你了，我也不会骗自己了。什么意思？如果你第一次见到的是这样的我，你还会喜欢我吗？十月，你还在跟我赌气吗？我没在跟你赌气，唐律，对不起，我不是你喜欢的那样。我5岁爬树，7岁翻墙，10岁跟人干仗。我最喜欢喝啤酒，我还喜欢唱摇滚，我喜欢吃又脏又臭的路边摊儿。我愿意因为你把脾气变得温柔一些，但东北虎它变不成小猫咪。可你以前不这样。那是因为我太喜欢你了，我太想让你喜欢上我了。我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，你白衣飘飘的，我就觉得你是我的命中注定，所以我才努力把自己变得和你相匹配。我以为我可以一直改变，一直投其所好，但时间长了，我发现我还是想做回真正的自己。十月，你就是被一些不三不四的风潮洗脑了，你知道吗？你这是巴纳姆效应，出于主观验证的影响，人很容易相信某种人格的描述，认为他特别适合自己。你就是平常太乖了，所以当你看到一些不良女，你会觉得很特别，很向往，你会觉得自己就是那样的，还搜集各种自己很坏的证据来说服自己。十月，你这就是无脑跟风，不至于上升到做不做自己上。你说话这口气真像我爸妈，但我从小就不听他们的。我管你什么阿萨姆效应，我就是不喜欢穿高跟鞋，我就是不喜欢说娃娃音，我就不喜欢穿连衣裙，我才不管世界想让我变成啥样。就算全世界都认为我做的是错的，我也会坚持我自己做的对的事情。不是只有我喜欢可爱温柔的女孩，而是女生就应该是这样的。你看看你现在学这些乌烟瘴气的打扮，你知道吗？你是在自甘堕落。因为你，我愿意尝试我自己死也不愿意穿的衣服，那你就不能也为我试一下吗？说不定真实的我你也会喜欢呢。服务员上菜。你们这餐厅怎么有卖这种东西呢？你不知道它这个味儿。这餐厅是我包下来了，这螺蛳粉也是我从对面螺蛳粉店打包来的。这是你最喜欢的餐厅，这是我最喜欢吃的东西。你西餐厅里也可以吃螺蛳粉啊，这样就有你最喜欢的格调和我最喜欢的味道。我不懂化学，我知道这个可能闻起来很臭，但是它吃起来真的很香。你哪怕你就为了我，你就试一口好吗？ Lexus 邀您共赏，才不要和老板谈恋爱。